你说，很简单，很简单，没事，很简单吧？你点到一首我还蛮感兴趣的，但是也是一首这个算是老歌了，跟巫启贤，巫启贤的歌。前两天我在台上唱歌的时候，突然有一个看起来年纪比我小的一个，他竟然点那个《爱情可以吗》，也是巫启贤的歌。他可能是最近有看那个《蒙面歌王》啊。他有出现在蒙面歌王，那大概这首这个已经是太老旧了，没有谱，没有歌词，没关系，这个我可以凭一下记忆唱一下。我记得我那时候还蛮常唱这首歌。我想给你写封信，告诉你重要的天气。昨夜的晚上，夜晚还有我的心情。很想给你写封信，却只是写下了你。我已经不能肯定，你是不是还会关心？爱你吗？更需要勇气。你是我们的选择的道理。爱你吗？不需要勇气。你是我们的选择。结局，或许你不相信，我没有一丝的埋怨和怀疑。虽然你是我的最初，虽然你是我的最终，虽然你是我的唯一。告诉你这里的天气，昨夜的漫长夜里，还有我的心情。很想给你写封信，却只是想想而已。我已经不能肯定，你是不是还会关心？于是我们都选择了逃避，爱不然不需要勇气。于是我们都选择了逃避。或许你不
时候是巫晴喜欢这首曲，现在到现场大概有一半的朋友没有听过这首歌，那这边都是稍微的学生的朋友是吧？那这边就是我们这一个年代，所以我就这样唱。好，其实早期的歌呢也都还，我觉得都还蛮好听的。